提油酥。现在面已醒好了，用油醒面更有延展性。面板上先提前抹上食用油，把小剂子放到面板上，用手轻轻地拍长，用擀面杖压在中间，上推下拉的方式擀薄擀大，擀得越薄越好。舀一勺油酥淋在面皮的上面，再用刷子把油酥刷均匀，然后把面皮的一端搭在擀面杖上，把面皮颠起来，像折扇子一样折叠，捏住两端轻轻地伸长，再从一边紧紧地卷起来，卷到尾部，用手按的稍微薄一些，压在下面。这样一个生培就做好了。全部做好后盖上保鲜膜，防止风干。然后拿第一个做好的生培